天天听职业赛说什么中野辅联动啊，到底什么是中野辅联动呢？这一次直接在 S 的13星局和前职业纳克啊玩到一个中野超高输出，然后我们呢这个辅助呢超高成伤、最高成伤的一个玩法，到底怎么联动？好好享受吧。这里看到对面莫拉直接控制他，位移都没办法用，第二技能又控制，把他人头直接搭配队友收掉，一技能又控制对面莫拉，二技能又控制啊，他想逃，搭配这个纳克罗斯又把他收掉，这就完了吗？当然没有，还有个莉莉安和这个叶娜啊，我们有完全被动，一个二技能正飞两个，再一个一技能往回推，把对面莉莉安的人头收掉，可是这又完了吗？当然没有啊，他还有一个叶娜小兄弟，他在这个对面的啊，我们这个下路直接一个一技能控制他，二技能又控制啊，不断的控制他，搭配队友打成残血之后，越塔把他人头收下。这里看到对面莉莉安直接一个一技能的尾兽御嘛，然后一个大招把对面安奈特直接劈死了。这里看到对面哇，3个机一个一技能控到2位英雄，然后一个大招上去全部残血，搭配队友把哈雅先收掉，再一个往回推把对面安奈特人头再收下。那我教大家呢不用学费，可是呢请在下方现在点个赞哦，大家，你的小小的点赞对我来说是最大的支持，对，就是你哦，小兄弟。本节目没有人赞助播出。Hi everyone， 我是 Mad Team 的窝窝，这次带来的是和前 MAD 选手烟斗哥一起玩的 S13局的排位赛实战解说。那如果还没订阅窝窝频道的话呢，请先订阅，要不然的话就失去一个叫你上 S 的方法。那如果呢你也玩过辅助啊，或者玩过萨尼，请在下方点个赞，告诉窝你喜欢玩什么路、什么英雄啊。那窝的话呢，也会出那个英雄的实战解说啊，或者那条路来给你看。那一开始呢，就直接知道对面是红开，也跟队友说了红开。那这呢就马上过去对面蓝区，对面这个时间点一等的萨尼是不太用怕的，直接呢一个一技能就逼得对面的莉莉安马上呢缴他的这个闪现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和烟斗哥玩呢，他是玩一个打野啊，就是纳克罗斯。这里呢，直接一个二技能控制对面的莫拉，然后搭配队友把他人头收掉。为什么说一等的萨尼斯不用太怕呢？就是因为呢，我们这里就看到啦，完全的被动啊，直接又把这个莉莉安往回推，搭配队友把他人头收掉，再把对面的小野怪就拿掉了。小野怪呢？不要小看一个两个小野怪还好，可是越来越多的话呢，对面就少了经济，而你也会增加自己的经济。这里呢，一个一技能呢推对面的叶娜，不让他呢进场。那这里呢，有机会直接搭配队友呢把他人头收掉。那我们呢看到这个下路兵线呢其实还没有到，那我们这里先回下城。没想到这个小兄弟啊，直接控一下我们，那我们也回敬他。可是对面这个时间点回包，那就不要再打了啊！直接呢，教我们的这个一技能看一下，队友还要进场吗？那就帮你一个往回推。那这个血量就真的不可以再进场了，马上呢就先回下城。那这个对面安奈特小兄弟呢还赶过来，哇，这个凶的嘞，这位小兄弟啊，那我们的法师小兄弟呢也赶过去啊。那如果是跟到纳克罗斯一队的话呢，通常玩辅助呢我会出一个跑鞋，因为呢如果你出其他的鞋子的话呢，很大机会呢会跟不上纳克罗斯的一个节奏。如果你出魔防鞋的话，也不是说不可以啊，因为魔防鞋毕竟韧性还是蛮重要的。如果对面有控制啊，那这里呢尾端把对面的叶娜呢直接就晕眩。那不要以为呢推不到对面啊，那就不进场，其实不是的。一技能的尾端呢，只要碰到呢就能够晕眩对面，所以呢不一定要说，我这个好像只能够碰到，而没有真的推到对面英雄就不选一技能，其实不该这样啊。那这里呢，把这个兵线对面莫拉直接回升，
那这里呢，我们就看到中路集结，那我们打野过来，这里看到，直接一个大招劈上去，对面直接搅起这个许风屏障，而叶娜这个时间点进场，我们看一下还有没有进场的这个机会哦。那直接看到对面的安奈特往回推一个，把他人头搭配队友收掉，然后呢，这里保护我们的那克罗斯小兄弟。那这里呢，我们也持续的。在中路这里，对面想要压中路，上路这个时间点兵线呢已经到了。那我们呢，这里先把这个龙想一下，要不要勾出来呢？因为可能我们自己要做这条龙，那不要分薄到这个。如果打野去清理上路兵线呢，不要分薄掉它的这个经济。那真的如果这里不打龙呢，那我们自己呢就把它勾出来。那这里呢，就把这个兵线呢往回推让我们的拉兹呢更容易的去清理，因为呢对面莉安毕竟手长，看到下路有直接一个大招上去，搭配队友把叶娜直接收掉然后看到这个对面的蓝 buff 区真多人那莫拉这个时间点呢，应该是已经刷起他大招了，不要逃出他的这个二技能，要不然的话真的会很痛等他二技能完了，那你才逃脱。那这里呢，看到二技能一个脚上去，然后队友已经呢就拉兹被收掉了。那这个时间点呢，队友没有再进场的意思，那这里就退了。那刚刚说到的莫拉这个二技能，其实他原本的时空杀阵呢，对于尼萨尼来说呢，刚开始他还没有破防撞的时候不会太痛。那可是呢，也看蛮多小兄弟，如果看到对面是莫拉的一个状况呢，会吃了他二技能边缘的破防，那就真的痛了那感觉他就出了一个破阵破阵的感觉。所以呢，尽量他不要慌，他进场你不要慌就他二技能呢，你尽量不要去触碰到边缘。这里控制对面的安奈特不断的去承受这个伤害，然后呢，看一下打野小兄弟不要进场。那这里呢，我们血量不健康，可是看到上路也有一个集结，那守得住那就这里就可以回一个城补一下这个血量。那毕竟我们一来了，我们的黄泉被动刚刚还没有好那二来的话呢，这个黄泉被动也不要那么轻易的去把它用了。在真的有发挥的团战才用，而且没有看到一些很好的进场机会呢，那就可以先回一下城。一个一技能控对面的莉莉安诺，然后大招一劈，把对面的安奈特直接收掉那这个时间点呢，我们做到一个105的一个战绩，再看到对面耶娜一控然后看一下队友有没有在进场，这个拉兹小兄弟。那没有的话呢，这里就要守住这个上路了，因为这个血量的塔呢是蛮危险的。一技能把兵线往外推，看到对面的莫拉那这里看到莫拉好像已经没有要再进场，那这条龙也拉了出来，那这一波呢，那就先放掉。反而是中路这一波呢，感觉可以猜。那看一下队友有没有进场要猜这个塔。那真的以为队友呢要进场硬猜，那梅雨英又不是5排呢，就是这样的。那没所谓这里看到呢，有集结，直接一个一技能，控制到对面两英雄，一个大招劈上去，搭配队友呢先把对面哈雅收掉，再把安奈特往回推，然后那克罗斯小兄弟这个时候呢就赶过来，那对面还有一个叶娜想在这边回城那直接追到你塔内，让你呢要走路回城那上路的兵线已经到，那个耶娜小兄弟还想去守，那就危险了，因为呢这里我们直接就可以看到视野帮那克罗斯砍塔，然后搭配队友呢把他收掉。可惜这个前期塔的伤害呢还是蛮高的那没所谓，一个辅助换掉对面一个凯撒路，很赚。这里看到魔龙路可以做个魔龙，这里直接呢就开启这个魔龙扛着这个魔龙的伤害。那在出装方面呢，我们呢会这一把呢不做德鲁伊而做仙女。那因为呢
这一把如果让这边的莉安呢直接一个爆发性的这个伤害呢，而且也是蛮痛的。这里直接一个大招上去，看到这个叶娜小兄弟直接控制住他，然后呢回手再搭配那克罗斯把尼里安收掉。那这里直接对面缴个许风屏障，那没所谓，直接呢还是搭配队友，还有一个安奈特，我们这直接扛塔搭配队友，把对面3位英雄呢直接就收掉，然后缴个治愈给我们的拉兹。那刚刚拉兹跟那克罗斯的一个站位呢蛮远的话，要治愈交给谁呢？那答案就是要交给这个拉兹啊，因为呢那克罗斯他吸血的能力呢比起拉兹来说是要好的很多的啊，打个小野怪血量就回了。尾端控制到对面的莉莉安啊，我们的拉兹直接呢就把他打成一个残血的状态，所以呢不一定要是直接推到啊。尾端一个控制到，那也是很有用的萨尼这个英雄。那这里一个大招就把对面的莫拉收掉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叫小兄弟们呢，就要来拿一下这个蓝 buff。那我们自己拿的话就，用处不太大，有可是不太大。那尽量呢留给我们的这个队友。那这里我们用一技能呢，还可以探一下这个草丛。那这里呢就不要这个跟着兵线，然后呢往回绕去这个凯撒了，要不然的话啊，对面就知道你就要去打凯撒了，反而是在这个草丛啊，不断的给队友视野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让我们的队友顺利的拿到这个研磨神凯撒，对面不发觉的一个状态。那这里对面直接缴，哇，这个痛度，我们还是有一个完全被动，完全被动式的，我们这个英雄十分的厉害。那这里呢还是持续的不断的进场，虽然我们已经没有什么的血量，那还是呢帮助队友直接扛一下伤害，而且控制一下对面。那这个时间点呢，我们可以呢尝试这个团一波，然后呢直接就 end game。看到对面的莫拉对，直接把它先收掉的话，那这里呢我们就保护这个兵线啊，不要让对面直接断兵线。我看到对面的这个艾雅，差一点点的这个距离啊，要不然的话他就直接呢会命丧于我们的这个手里。然后对面缴一个这个许风屏障啊，没所谓。我们这个时间点没有兵线，那就先把对面的蓝 buff 先拿了吧。然后呢，就顺便也保护一下队友，把这个兵线呢顺利带到这个中路，而且天空巨龙也在这个下路了。蹲在这个草丛，然后看到那克罗斯小兄弟进场，直接一个一技能控制对面，他有复活甲没所谓，直接一个二技能，哇，又一个完全被动啊！搭配队友呢，扛了他们全部的一些大招的伤害，然后就把对面两个主要的一个输出位，对面的打野还有对面的汉牙直接收掉。那兵线呢到了对面的上路啊，下路也到，中路也到，3路兵线。扛着这个伤害啊，不要让这个拉兹小兄弟呢受到一些伤害，因为拉兹很脆的。如果刚刚的是他，我们没有帮他扛着这个塔的话呢，他是不可能的成功逃脱的，要去被这个防御塔呢攻击。那一个辅助的命呢，就是真的就是辅助命就是贱命一条，可以这么说了。因为很多时候呢都是要牺牲自己来去救一下自己的队友啊，那没所谓。这个我们呢看到这个下路呢，保护一下我们的射手小兄弟。其实这里真的不该打的啊，这里走太深了。对面的5个人头都是消的一个状况，如果这么去推兵线的话，我们想要尽量去保住它。可是如果走到去那边的话呢，真的那么深，对面要抓一个许风屏障就可以隔开辅助跟射手位了。蹲在这个草丛看到对面莫拉，必须要阻挡他啊！我们吃这个深渊魔龙的时候呢，
不断的给周围一个视野，一个技能呢控制对面的叶娜，这样的话呢，他就脱不掉这个我们的魔龙也好啊，黑暗之锤也好，大招一个下去啊，把他打成一个残血。那队友呢去收这个汉牙的这个情况之下呢，我们就不断的给到对面红区的这个视野，对面安奈特的这个情况，然后对面的莫拉这个时间点呢，想要去断中路兵线那我们还有一个下路高地可以拆，把它拆了之后呢，那就妥妥的了啊！直接一个大招把对面叶娜呢直接收掉，然后下路兵线到，拆掉3路高地啊，兵线已经到了啊，超级兵也有了，把对面的莫拉直接一控啊，队友把它收掉啊，然后有一个炮车。那这个炮车很容易去整理，可惜中路还有一波兵线啊，直接控制对面2个输出位啊，再2技能啊，搭配队友呢不断的去控制对面啊。这个时间点兵线还没有到啊，等待兵线这个时间到了，那就再度的进场，然后不断的控制又一个 T， 把对面5位英雄团灭，扛着这个塔保护兵线，搭配队友赢得这场游戏胜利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 MadTeam 的窝窝。喜欢影片的话呢，别忘了订阅、点赞还有分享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